大家好，因为最近我们发了几期在北京考察不同养老院的视频，不少网友给我们来信分享他们自己的经历，尤其其中包括2位美国的网友，去年的时候帮他们在北京的父母找新的养老院、换养老院，分享了他们的经历和他们父母的体验。那我们这个频道的主要的目的呢，就是想在网上建立一个我们这样同样年龄和经历的人的这样的一个社区，提供一些怎么准备计划退休、怎么准备养老的这些的人生经历哈。所以呢，我觉得他们2个的分享呢，对我们的视频呢是特别好的补充。所以今天我就把他们给我们写的那些这个邮件呢，和我们进一步跟这些养老院的聊天这个总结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对每个养老院呢，我们都会首先讲一下，就是说为什么他们选择这个养老院，这个养老院都提供什么样的设施，和目前他们父母住了1年左右的这个体验、价格。中间我们会穿插跟我们之前去过的，包括高端的泰康的燕园养老院和清河的中档的养老院的这些一些比较。第一位网友呢，他们是去年选择了他父母双方一起住进了北京旁边的叫河北的燕达养老院，它的全名叫燕达金色年华健康养护中心。首先介绍一下这个网友哈，他呢是我估计年龄跟我们差不多吧，父母在北京，他从小在北京长大，然后呢去美国，在美国工作和生活20多年了，孩子也都在那里上学啊。他父母呢一直在北京工作生活了这么多年，退休了也有几十年了，大概80多岁吧现在哈，家里可能也没有其他的兄弟姐妹了，所以呢去年的时候呢，父母因为有事生病了，然后他就回来，根据这个情况呢，他们就选择了不能在家待着了。即使他们原来也有一个保姆，他说这样不行，就得去养老院呢。那具体为什么选这里呢？首先先了解一下他父母的身体状况。这个妈妈呢是身体有帕金森，所以呢她是属于半自理的状态，需要坐轮椅。但是呢，他爸爸呢身体特别好，手脚灵活，也特别喜欢参加各种活动，性格非常开朗啊。所以他们以前呢在家里这个时候呢是有那个小时工，但是去年的时候呢，他妈妈突然在家就摔倒了。这个老人摔倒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哈，所以呢就做了这个换髋的这个手术，这样一来呢行动就非常不方便，而且呢手术做完以后都需要很长时间的康复中国人俗话说了，伤筋动骨100天哈，反正需要很长时间，而且需要天天去医院做康复训练。那这样就很难了，即使他们这个有再能干的全职保姆哈，天天去，对这些保姆来说也是很大的挑战哈。而且呢，这个爸爸也得跟着去，那这样就实在这家就影响他们的这个生活质量了哈。所以呢，他们经过一番家庭讨论啊，然后呢又后来去不同的养老院，他们就发现呢，燕达这家养老院呢，能够满足他父母双方的这个需要。具体来说是这样的。首先，咱们先介绍一下燕达这些情况哈。这个机构呢是也相对比较新，是2011年开始运营的。它创立了国内叫医养康相结合的特色养老服务体系，是国内运行最早的、单体规模最大的。这个燕园里头呢有3甲医院，这个肯定是3甲医院，不像泰康那个泰康燕园里头只是叫康复医院，它不是3甲的。这个燕达里头有个3甲医院。它这养护中心呢，总共有8000多套养老居所，养老床位总共就是乘以2，16000张。现在已经入住的是8000多位长者，住了大概一半的样子啊，规模特别大。这里住的人呢，多数都是在北京的老人，大概有占了95%。3甲医院的名字叫河北燕达医院，而且还跟北京的其他的3甲医院之间有很深度的合作，有一个康复中心。他们中心呢提供了各种各样的设备，有脑科、心肺科、肢体运动等专科的康复师。规模大了嘛，自然这就是提供的服务就会多一些啊。还有呢，专业的护理团队。作为一个5星养老机构，他们的服务呢非常全，包括6个方面，我念一下啊。第一，生活照顾；第2，进食管理；第3，健康管理；第4，安全保障；第5，康复辅助；第6，精神关怀。当然，其他的我觉得就不用说了，环境都很优美，做的像花园似的哈，各种活动也非常全，包括很多的那个老人大学呀。餐厅也特别多，这个点呢，就是跟那个泰康燕园非常类似的地方呢，我们就不重点说了。现在主要介绍一下它的房型哈，它有2类房型，一类叫家居型，基本上就和泰康的能自理的长者住的单元楼是一样的，
每个楼里呢都有个护士站，房间里头有摁门铃，一摁门铃，护士就会来了。不同的是哈，这个里的护士是每天都来打扫一次，这个呢比验员呢更频繁。其他的包括呢，吃饭呢，去食堂，生病呢可以找人来照顾，照顾呢是包括在他那一些护理费啊，后边会谈到费用的问题。第二类房型就叫宾馆区，它是跟清河养老院的那个设计呢非常类似，对于需要护理的长者来说是非常适合的哈。它呢表面上来看跟那清河养老院差不多，但是从设备设施上来说呢，好像稍微高档一点啊。比如说一居室呢，它是31到55平米。就是不同的房型、不同的朝向啊，面积不同。类似酒店的房间带独立卫生间，一个大的冰箱和自己的洗衣机。多数住户呢，在这个区里的宾馆区呢，需要有人照顾，吃饭也都是在大厅里头吃的份儿饭。这个大厅呢，同时也是他们平时活动地方，非常类似那个清河的养老院。所以这位网友呢，根据他父母的状态呢，他们就住在这个宾馆区呢，就是说呢，主要是有人能够天天能够照顾他妈妈。天天能够陪他妈妈上午和下午都去康复中心做这个康复理疗，这个呢帮了很大很大的忙。我当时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我们在泰康验源的时候呢，就是知道那个我们采访的有一对夫妻也是，那个太太也是摔跤得了，我忘了是骨骼方面的，反正做了一个手术，后来他们就雇了一个住家保姆，通过验源本身给他们找了顾家保姆，大概是7500块钱，我记得。住户呢自己要额外付费，所以我就问了这个网友，我说你妈妈这个天天带着去康复啊，陪她去看病啊、取药啊，这些每天的这个护理是额外收费的吗？他说不是，就是他父母呢是做过，就是所有长者进养老院的时候会做一个评估哈，像他爸爸是完全可以自理的，所以他就用一个基础的这个护理。他妈妈是3级护理，在合同里写了很多具体的护理项目，比如说帮助上下床啊、去卫生间、翻身助浴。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陪同就医和康复等等。一个重要的地方就是这个费用的问题。总结起来说呢，这个养老院的费用基本上跟清河我们上次讲的养老院一样，都是非常透明的，由4个部分组成。第一部分就是押金，燕达的每个人的押金就是5万，2个人就是10万。第二部分就是房间费，所以取决于你住的什么区，房间大小、朝向不同哈。他父母住的是5、6千左右的一个房间，我看到报价呢，给我写的是4200到6800不等。第三部分就是饭费，所以呢，如果能够自理的人呢，自己去食堂打饭，那就是自己想吃多少花多少钱。但是呢，这个需要护理的人呢，每个人每个月是1200块钱，这比清河的那一家1800便宜不少。第四部分比较大的呢是护理费，像我们刚才说的哈，他爸爸是用基础护理，因为他完全能自理，所以是2230，妈妈是3级，所以5800块钱左右。每月的你的费用呢，就是房间费、饭费加上护理费，押金呢就是一下交齐了。对这些中央直属单位的长者呢，他有0.5%的打折。总而言之，他们说呢，泰康呢更适合年轻一点的长者啊，大概70到80出头吧。清河养老院呢，可能更适合年龄一大点的、腿脚不方便、需要完全就是不能自理的老人啊。当然，我们采访的人是他可以自理的，他是比较特殊的一个例子啊。多数那里的人是不能够自理的人。燕达呢，他们说的词是叫燕达是指两者的结合。所以呢，我非常高兴哈，他们找到了一个能够让爸爸能够开心参加各种活动的，妈妈又天天的时时能有人照顾的这么一个养老院，听着非常不错。后来我就想呢，问一些额外的问题哈。首先就是不同级别的护理到底都包括什么具体的项目呀？燕达的服务标准写得非常详细，我就不一一念了。上网看公众号里头有很多的信息和视频，然后我会把有关的链接呢，放在那个描述栏里头。再一个问题，我想问的就是说，这个入办的手续容易吗？哈，比如说在泰康验源哈，他们也跟我们讲了，我们都觉得也挺好的。但是我说，如果入住的话，多长时间要排队？排队要多长时间才能住进来？还有什么额外的条件吗？其实我们到最后聊的时候就发现，他是还希望你买一定的保险。如果你不买保险的话，只交押金的话，需要排很长时间的队。那这个呢，燕达呢，这地方他就说，因为我估计的也是因为他才住了一半吧。不需要排队，他们大概就用了2个礼拜的时间就把这些手续都办完了，他不需要做任何投保，没有额外任何其他的费用了。后来呢，我跟我周围的一些朋友顺便聊了一些哈，我的同学们，他们后来有的就是说，觉得燕达呢写的是河北，哎，不是北京啊，有这个户口的问题。
我现在觉得其实也挺奇怪的，这个都退休了养老的这个阶段了，还有这个户口吗？有没有孩子要上学什么这些问题哈？后来我就直接找了燕达的工作人员，他们说根本户口不会动的，不会变的。当时那些人担心就是说，前一阵呢，在疫情期间，或者是开什么重要的会议哈，有的时候就限制进京了，所以他们有时候就去不了北京。选在北京的这些养老的人，通常他有很多亲戚朋友啊，都在北京附近住嘛，他们希望能够行动方便。但实际上，这种情况我觉得也是很少见的。很多人担心这个河北呀，觉得这个是不是位置特偏啊？其实不是哈，你看看这个，其实这个位置呢还是挺方便的。它离天安门呢有30公里，离首都机场呢就25公里，也就是说开车不堵的话，也就20几分钟就可以到了那个首都机场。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作为我们有外籍的这些人哈，如果我们想要住这些地方，价钱是不是一样？第二，现在有没有人在这里住？还有什么额外的需要吗？然后我就跟他们这个工作人员聊了，他还说真的，现在有人在这儿住，不过我现在还没有联系上啊。如果你们有认识的人哈，联系上的也欢迎告诉我们，能够我们直接跟他联系。但是他强调了一点，就是说，他说价钱呢跟那个国内的这些长者呢收费都是一样的，但是呢，就是说因为外籍的人通常没有中国的医疗保险，所以燕达会要求你买一个商业的医疗保险。这点很重要哈，因为他们要负责，万一你生病了怎么样，对吧？你要到，即使是他们院内的那个三甲医院，你得有医保啊，才能报销，是不是？不然费用也会很高的。然后呢，所以这点呢，我就额外说一下啊。最近呢，有2个微信公众号哈，发了2篇一模一样的文章哈。我有几个网友给我们推荐来，我仔细看一下，就是讲呢外籍人如何回中国养老院如何做各种准备哈。然后60岁的时候你必须要怎么样，70岁的时候你必须要怎么样。题目叫做就是这收藏集啊，说外籍回国养老从零到一，签证、开户、医保、入住、税务全流程打通。有2个人哈，几乎写的一样，我也不知道哪个是谁抄谁的啊。总而言之，他写的内容呢，我觉得根据我们所了解的情况吧，基本上挺属实的哈，就跟我们前面发过那个视频基本上是一样的。我觉得写的也挺全面的了，但是呢，好多地方我觉得其实你仔细读吧，好像细节还是不太够。比如说，我觉得关于在中国和美国2个国家这报税的问题哈，他讲了一些简单的，就是报税如何避税，什么183天规则，住满183天就是税务居民，这在世界很多国家都是这样的。另外还有个6年规则，就是连续6年，每年住满183天就全球征税。但是关键在这儿了啊！只要任何一年有一次离境超过30天，这个连续年限就被清零，就要重算了。我不知道哈，我希望是真的。其实这个呢，对我们来说现在也挺重要的，也挺想知道的哈。我不知道我们网友里头有没有律师啊，或者懂这种就是中国和美国2边报税的哈，欢迎留言或 email 联系我们哈。分享这些事情，因为我觉得很多网友确实非常关心，现在也在考虑回国住这个养老院哈，所以我觉得会对大家特别有帮助。欢迎联系我们，如果你愿意的话呢，我们会总结或者采访你，或者把你写的分享给我们的呢，来总结一下，分享给我们所有的网友。第2个网友呢，给我们推荐的也是很巧，就是说他爸爸是一个父母了，他爸爸曾经在燕达住过3年，而且住得很高兴。但是呢，随着时间的发展呢，他的护理级别就升级了，升到最高级5级了。那么就是说，虽然他有1对1，但是呢，费用一下就涨到25000块钱1个月啊，所以这个费用呢是挺高的。所以他后来呢，去年就回来，在北京找了好多养老院。后来你知道，他发现了一个中端的养老院哈，也在清河附近。这个养老院叫天通苑国际养老机构，也可以简称就是天通苑养老院啊，比较小，类似我们前一阵儿介绍过的那个清河的那个养老院啊。这个地方呢，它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说，它的那个护理方面，最高1级的时候是24小时，就像你有一个住家保姆一样，跟老人住在一个房间里。哎，这个他这儿的每月费用呢才18000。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这个网友把他爸爸又换到这个养老院的一个主要的原因。这个服务项目各个方面都跟那个燕达他说也差不太多，对这个不能够自理的老人呢，就性价比就特别高。所以这价格呢，
大家感觉怎么样？因为那些对于不能自理的老人，很多这些活动啊，什么老年大学，那肯定都没有多大意义了。这个地方呢，他们本身自己没有医院，但是他们离清华长庚医院只有3公里的路。有什么紧急情况就送长庚医院，这个长庚医院是公立3甲医院。天通苑附近的这些医院，他们都可以带着去看帮助去取药。天通苑其实我看了一下这个位置呢，其实也挺方便的，地铁是直接贯穿那个北京的南北方向，非常的方便，离城里更近。后来我们联系了这个天通苑的这个工作人员啊，他跟我说呢，他是顺天通养老产业集团建的，就是一个建商的建的一个养老院，这是第一家。以后还有更多的计划，而且它在周围有很多的养老驿站，就这些叫天通助餐的。我现在发现那个中国就是至少北京哈，我看到我们家住的附近就是每隔一条街就有一个养老驿站。这养老驿站呢，提供各种早餐呐、或中餐、午餐，它还可以刷老年卡，它有折扣，因为国家对他们是有补助的。好多东西其实你没有养老卡也可以去。我们现在有时候就到他那儿买一些小吃哈，还有做各种肘子呀、什么酱牛肉啊、什么鱼啊什么的，还挺不错的啊。所以这一家呢，他们是现在来说比较小哈，主要都是2层和3层的楼，有178套房间，有224个床位。它这地方一个特点是说，它基本上不拼房，就是每个老人基本上自己住独立的一个房，有自己的卫生间。它这个呢更新，是2015年成立的。总结一下这个收费哈，这是关键的。同样的4部分组成，它的收费第一部分押金哈，它是你所有月费的4倍，这个数是个变动的。房间费他说从3000到12000不等。它这个面积呢，有的特别小，才18平米。18到70平米不等，价格不等，详细可以看这个表啊。朝南的呢都有飘窗，就比较好了，一般面积比较大点。朝北的就没有飘窗，所以朝北的就便宜一点，朝南的就贵一点。餐费呢，这个地方是每月每人是2000，这个得稍微贵一点。我估计这可能是因为多数人都是很不能够自理的长者。然后也是一样，跟那个其他的养老院一样。我现在发现，可能咱们中国的养老院基本上都是1日3餐都有吧。然后呢，还包括上午茶和下午茶，包括水果呀、酸奶呀这些小吃的点心之类的。这个养老院呢，很大一特色，我们这网友为什么把他爸从燕达搬到这个地方，就是因为他的养老级别价钱稍微便宜点。比如说，他是从有基础的护理、中级的护理、高级护理、特级护理和专护。我后来特别了解一下，什么叫特级护理呢？就是1对多。和1对3到4个长者，专护就是1对1的护理，基本护理费呢是2800，这个好像比燕贵一点，但是最高的呢是12800，比燕达便宜不少。但是呢，我感觉根据每位长者的护理需求，这个费用实际上是有一定的变化幅度的。这个护理项目啊，我看他那个给我介绍材料也说了很多，包括24小时的护士站呐、每周都有长庚医院的医生来坐诊和查房。天通苑范围内指定的医院的代购或者是陪诊，如果有急诊呢，他们就送长庚医院。然后每周2次清洗床铺，当然如果出现特殊情况，他们也会随时清洗。每天给打热水2次，还有经常的衣物清洗、理发、修指甲、修脚、理疗、针灸这些东西。然后我同时也问了一下，这里头有没有外籍人住过呀？然后对外籍的价格和一些手续方面有什么不同？他们就说呢，以前曾经有过外籍住，但是现在没有了，但是价格都是一样的。他说没有什么额外的手续。我的感觉就是说，像泰康的燕园啊或燕达这种特别大的养老院呢，他们在各个方面的做的比较全，他都会要求有商业医疗保险。像微信公众号最近发的那个文章里说呢，有一点哈比较好的消息就是说，有一对老人在国内没有任何亲戚了，没有长者，也没有他们的孩子哈，那他们这签证怎么弄呢？他们也不想买房。他们就后来是委托这个养老院，这个养老院就替他们去移民局申请，养老院就是他们的挂靠的单位，所以就通过养老院，他们就办下来了。临时居住是3年还是5年来着，在深圳已经办成了，所以我估计这种试点以后可能也会拓宽到其他的城市。好了，今天就是这样总结这些了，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我们也做了很多的视频，关于不同的国内的养老院，还有怎么找保姆的这些事情，希望对你呢有所帮助。如果网友有其他更好的信息啊，什么额外的补充，欢迎联系我们，用这个email 信箱联系我们。谢谢收看，下次再见，拜拜。